文祥的歌曲《夜来香》送给你们，谢谢刚才两位非常亲切可爱的大姐，谢谢你们的红包，感谢啊！在这里呢，也祝愿您身体健康，祝愿在场所有的好朋友都能够健健康康、平平安安、快快乐乐，然后多多的支持我们这边的美食，我觉得是一个美食天堂，因为我刚刚看了各种美食都有啊。好，那接着一首歌曲呢，我想为您安排这首歌曲，这首也是它的歌名也非常的好，当中有个红字叫做四季红，祝愿我们的浩哥的柔石中心的所有的老板们。酒杯酒瓶在喝，好，那我就带来这一首跟酒有关的歌曲，叫做《酒醉的蝴蝶》送给你们。